在阳光森林里住着幸福的奥利一家，有活泼的奥利，爱发明的爸爸，温柔的妈妈，可爱的妹妹凯蒂。故事就要开始了，小牛奥利一家人。滑板比赛。又是新的一天，今天奥利和凯蒂要去骑滑板玩了。哈哈，凯蒂看起来很熟练。不过今天的确是有点热呢，得找东西解解渴。哇，有个大西瓜。别争了，不如来个比赛，谁得第一谁吃西瓜。比赛开始了，凯蒂拿到了加速装备，一下子快了许多。奥利似乎也发现了什么。哇哦，奥利也有装备了。这是一个助推器，凯蒂速度变得像风一样快。但是奥利也很幸运，瞧，这是一辆小汽车。哈哈，出发。你追我赶的两个人经过隧道，滑板和汽车竟然变成了飞船，越飞越高，越飞越高，竟然飞到了太空。比赛仍在继续，凯蒂加足马力，奥利紧随其后，太空成了两个人的竞技场。不好，危险。飞船撞坏了。别担心，我们去空间站里看看吧。这里有一个正在修理的飞船。哇，是飞船。可是一条很凶的鱼挡住了两人的路。有了，一心想赢的奥利赶紧跑了过去，一个人把飞船开走了。凯蒂别难过，瞧，这个飞船修好了。最终奥利凯蒂还是争了起来。好了，孩子们别争了，妈妈有办法。原来是榨汁机，妈妈太聪明了。干杯。